刚那个简报里面有那个收支一处啊，从就是说四年由负变正哦，怎么去做到的？蛮好奇的。我刚刚有讲啊，你看第一个你经费的使用的方式，然后财务投资，对，也包括一些校友捐款，也可以减轻我们一部分，综合起来的许多东西。那这上面我哪个系的？是，哦，果然那个很有那个你晓得这个系，这个系还是有用的。